自己以前我有车的，有车有楼，可以这样说了。那你应该很有钱的哦。我以前我真的是有钱啊，我一天到了这个地步啊，我是他妈。你的脚是在怎么搞伤的？自己的车在修车，要过了这一边行经东边。哦。我把油钱卖了，银行的钱全花光。我这治病。是啊，开始从这个地方要锯掉的。哦。我说，哎，什么都好，医关他了。那你老婆和孩子都有啊？他不知道你在外面吗？没钱，没面子的。